鸟儿有虫吃啊！哎，捡到了一个钱包。今天早上跟妈妈去散步的时候，里面有多少钱呢？我想想看哦，妈妈看了钱包里面， 3万这么多！ 3万元，3万元是多少钱？都说了3万元就是3万元啦！然后呢？我们都吓了一跳。所以就放进了口袋。哇，这怎么行啊，正南？侵占是犯罪哟！拿去交给警察了啦。结果警察先生说，以侵占罪来逮捕你。既然被逮捕了，为什么还在这里呀？听我说，难道你逃狱了？都说了，正南搭乘汽车逃亡中。不是啦。警察先生是告诉我们，如果失主没有把钱包领回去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得到那些钱了。哇！得到那些钱，正南就变成有钱人了。丢钱的人会很困扰哎。不过俗话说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或许是真的哦。吃虫是有益处的意思啦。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，只要每天早起的话，就可以像鸟儿有虫子吃一样，会得到好处哦。如果妮妮也早起的话，也会遇上什么好事吗？既然这样，反正明天放假，大家就一起早起试试看吧。哇，这是个好主意！赞成。那说好了，明天早上6点在白熊猫公园集合吧。下午再集合不行吗？那就没意义了吧。哎呀，今天大家都好早哦。是你迟到了啦。迟到10分钟了。早上也有好多人哦。哇，好像很有趣。不要管那个袋子了。好，我们快去寻宝吧。你该不会是在找别人掉的钱包吧？当然是啊。都说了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3万，不是要找钱啦。你也是在找别人掉的钱包吗？当然了。你们2个都没听懂哎。如果早起的话，就可以有效的利用一整天，而且有益健康。最重要的是，感觉很清爽啊。你有3万的话，要做什么呢？这个嘛，不是吗？我要先买一个心脏兔子玩偶。听到了没有啊？我你们太贪心了啦！我才不想要变成那么贪得无厌的人呢。奇怪，这个该不会是可爱皮？我看。而且这张还是很不容易买到的超级稀有珍藏卡哎！好想要啊！真是的，又拿去交给警察了。连续2天自首哎，正南。不是自首啦，那我拿去交给警察喽。正南真是个老实的傻瓜哎。傻瓜是多余的吧？也许还能找到其他的。风间好认真哦，想不到他这么贪心。我不想变成跟他一样那么贪得无厌的人。好了，用我以太极拳锻炼出来的屁屁雷达来侦测吧。随便你了。铁心立刻就有反应了。不哩。哎呦，我们也来找早起的好处吧。既然都这么早起床了，至少要找到一个好处才行。可是总是忍不住想找地上的东西。奇怪，那是什么啊？隐形眼镜吗？搞不好是……那个是我正在找的隐形眼镜，谢谢你。不会，不用客气。对了，当做谢礼，谢礼。送你这条项链。哇！那个。来了，是有什么事吗？你手上拿的正是我在找的隐形眼镜，谢谢你，真是太好了。哦，对了，这个超大的棒棒糖送给你当谢礼。
反应越来越强了。你要干嘛？我现在正好在忙哎。你自己在散步吗？那就没办法了，怎么会有这样的主人呢？不要一直跟着我了，因为我想让漂亮的大姐姐追着我跑了。顾奇，真是的，你跑到哪里去了？奇怪，BB 雷达越来越弱了。消失了！搞什么？这声音该不会是小梅？不要叫我小梅了，真是的！不了解我的魅力的可恶男人们，拜托，统统给我滚远一点了！切！要参加联谊，结果没人理了，对吧？少啰嗦！我有一种早起很吃亏的感觉。有遇到好事吗？都没有。阿呆呢？没什么。我回来了。有遇到好事吗？这也算早起的好处吗？好羡慕正南哦。哎，掉在地上都是垃圾而已。可是早起的好处怎么办呢？别说了，小心有快点捡了。这是什么？好冷啊！这是什么？啊，彩券呐！我看看，8成没中奖。居然中了宇宙超级豪华彩券第1特奖！我找到钥匙，该怎么办呢？当然是要拿去交给警察呀。真的吗？小心！是隔壁的伯母。一起在这里捡垃圾吗？真了不起啊！没有啦，本来是想找到早起的好处了。好，看你们这么认真，我要给你们奖赏。奖赏！来，谢谢伯母。拜拜了。好，谢谢交代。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好像是真的。风间说的一点也没错。对了，风间呢？我想起来了，我回来的时候他还在拼命的找风间，你找到早起的好处了吗？还没有。哎呀，风间真是有耐心呢。就是啊。掉了家里的钥匙是吗？对。不过目前还没有人捡到钥匙送过来哦。一大早起床，根本就没有遇到好事嘛。